看着厚厚的积雪啊！我现在的位置呢是我们林口县的小广场，看那边，另外人工湖里边可好玩了，那大鞭子抽的嘎响。看前面方向都是摔鞭子的，这也是技术活啊，一般人还不会呢。那边还有老小孩玩的呢，跑爬的。在这玩意儿叫啥呀？这玩意儿，这样玩的叫啥呀？叫冰杆啊，冰杆。能叫陀螺的。哦，陀螺哈。啊，反正我都管叫冰杆。那我家叫啥？你啊，离远点。对。我这双鞋可滑，那边还有小孩玩的呢。哎，是挺厉害啊！啊，还挺有专业性的。嘿，这好玩啊！这给孩儿可转迷糊了。哎呀，360度啊，大旋转。那这边人躺上了。然后这边上还可以遛弯儿。来吧，看这边正在清雪呢，把这冰上的雪清掉了。然后小孩和大人都在那可以玩哈。大家看看这个好不好玩？前面有个大陡坡，找咱们上那个近处啊去溜溜达。我现在是拉的一个近距离。看那边放下坡，然后用绳给拽上去，再往下放。你像我们以前小时候用木头钉的耙的，哎呀，这坡上去可够累的了。就给大家看看这小场景啊，这一下坐俩卡跟头了。没事来我们北方啊，体验体验这种小活动，多好玩啊，是不是？这都在做预备工作呢，准备下坡。